匈奴，原名王景熙，与大陆的乔羽、香港的黄沾并称词坛三杰。1922年出生于北京。1949年到台湾后，当过记者、编辑，演过话剧，但以音乐创作彰显盛名，尤以流行歌曲最为人津津乐道。匈奴写词50载，作品超过3000首，至今笔耕不辍，被称为与时间赛跑的老人。主要作品《小城故事》。甜蜜蜜，甜蜜蜜，你笑得甜蜜蜜，好像花儿开在春风里，开在春风里。又见炊烟，又见炊烟升起，暮色照。冬天里的一把火，踏浪。